嗨，大家好，这台机器的话是众泰 SR7，江西的一位朋友寄过来的。这台机器最多的毛病就是不开机，空调打不开，没有触摸，还有开机定频，主要是这些问题。这些问题的话，我们都是有遇到过。这款机器坏的也特别多，我们到目前为止差不多有维修70、80台左右。然后这台机器的问题就是空调没作用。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个空调没作用需要如何修复。其实空调没作用的话，我们只需要寄这个主机过来维修就可以因为所有的空调没作用，基本上都是这个主机问题导致的，也是这个机器的一个通病。现在我们把主机拆开来，对它进行维修。空调没作用的话，其实就是这个底板导致的它的空调控制系统的话是通过这个松下的芯片去控制的。这个芯片它的供电不正常，晶振没起振，还有它的通讯不良的话，都会导致空调没作用。这种问题的话，我们也是修了很多我们今天直接给它开干。我们现在把这个电容取下来了你看这一片的话已经都烧成这样，我们需要把这里的零件全部换掉这个主要是它打胶水，然后把这些元件腐蚀掉了，把它换掉。我们现在把空调它的外围这些电阻全部更换掉了因为这些电阻的话都被胶水给腐蚀掉了。然后像这种问题的话，基本上就可以，我们把它装起来。把主机装起然后在我们这个平台测试一下它的触摸、声音各个方面，功能正常的话就给把主机发给车主就可以。因为这个空调测试的话是需要装车装车车子启动才能测试的。一般像我们刚才处理一下就会好，基本上都是这里问题我们所有修到的都是这里问题，这也是众泰空调打不开的一个通病那今天和大家聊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